3个无父无母的可怜孩子啊，在这寒冷的冬天无依无靠，这10来天是怎么度过的呢？要不是有好心人一直帮忙，他们或许都早就熬不下去了。孩子们，让我为你们点个赞，加油吧！这位胡子大叔真的是位好心人啊！这些天以来，总是想尽方法帮助这3个可怜的孩子。之前给孩子们送过被子，今天又送来了暖炉，实在是太好心了。让我也为你点个赞吧！这下子孩子们在这寒冷的夜晚，那就不用挨冻了。如果胡子大叔有孩子的话，一定是一个好父亲。胡子大叔知道这几天天气是越来越寒冷了，他费尽心思的去购买一个煤油暖炉，希望能帮助孩子们添加点温暖，又担心孩子们不会操作，他熟练的给孩子们演示一遍。只见他先是给暖炉添加好煤油，等把煤油加满，再把上面的盖子打开，点上火，把暖炉的燃烧起来。这一系列操作都把孩子看得目瞪口呆，家里穷的连一件看得过去的器具都没有，何时又见过如此高科技的暖炉呢？都瞪大着双眼，无比认真地看着胡子大叔每一步的操作。胡子大叔校对好火势大小，并吩咐哈米德把烧水茶壶装好水拿过来。这是要干什么呢？原来这个煤油暖炉还自带烧水功能，真是方便又实用啊！不得不说，胡子大叔真的是会挑选东西啊。以后哈米德烧水泡茶就不用在屋外烧柴火煮开水了。泡好茶后，胡子大叔一边和哈米德他们喝茶，一边聊起这几天哈米德他们的生活情况。胡子大叔的关心真的是无微不至啊！当得知昨天哈米德他们去寻找母亲并不顺利，立马表示要帮助他们一起寻找母亲，并约好中午的时候一起出发。时间来到中午，哈米德带着弟弟妹妹迫不及待地来到胡子大叔家里。此时的胡子大叔估计是干完活再小睡一会，睡得有点迷糊，鞋子都忘记穿了，就起来开门，赶紧又重新回房间穿好鞋子。他们还是沿着哈米德母亲离开的方向开始寻找。这时太阳正是最猛烈的时候，他们这次能否顺利地找到哈米德母亲吗？我们来给他们点个赞，支持一下。他们站在高处，一边向四周瞭望，一边不停地呼喊哈米德母亲的名字，希望通过这种方式来寻找。虽然知道这样的效率不高，但是他们也确实没有其他很好的办法了。如果哈米德的母亲就在这附近，我想他应该是能够听到孩子们呼唤的，不管因为什么事情而离开，最起码对孩子们应该要有个交代。由于长时间找不到母亲，哈米德3兄妹哭得撕心裂肺，胡子大叔看在眼里，也是着急万分的不断四处张望，可是事与愿违，根本就发现不了哈米德母亲的一点踪迹。胡子大叔帮忙从哈米德身上接过年幼的弟弟，往自己身上背，带着哈米德兄妹往前继续寻找。途中都不知道翻过多少山，踏过多少岭，走过多少路，始终都没有发现有用的线索，更别说找到人了。时间1分1秒的过去，胡子大叔带着哈米德3兄妹走了不知道多远的路，最终都没能找到哈米德的母亲。这时候有一辆小卡车缓缓走来，胡子大叔立马走上去和司机交流，并表示搭个顺风车。司机大哥也是个好心人，载着哈米德他们缓缓地往回城方向驶去。